个性上最大优点是很多爱，还有很多爱，很多爱，大家都知道。Elva 新歌《放闪》闭关两年灭恋男友，意外，开心，粉丝都超意外，大家都超开心。Elva 萧亚轩24号40岁生日，公开和小16岁男友黄浩姐弟恋。经过一晚心情沉淀 ，Elva 向苹果新闻网透露，之前关在家谈恋爱快变疯子，这是最好的生日礼物。虽然有很多网友不看好，但他义无反顾爱下去就对了。就算以后没有在一起，至少我们爱过。尤其这两年 Elva 身心出状况，从小在温哥华长大的黄浩不离不弃，还聘请老师学中文学演戏，让他这次想当站在男人背后的 Elva。甚至新歌《当你和心跳一起出现》还写道：时间受尽冷落，于是掉头就走。晴天之后，有你的笑容当作闹钟，突然感觉看见梦的轮廓。哎，这么 sweet， 要闪瞎单身狗吗？听过情人最棒的赞美是什么？听到都腻了，我也不知道。两人爱的浓烈，却有一票网友看衰，让 Elva 承受非常大的压力，也决定硬起来，向牵涉人身攻击的网友采取法律途径。娱乐动新闻 ，Elva 加油报道。苹果的新闻是记者自己跑出来的，支持他跑得更好更快，属于你自己的媒体，苹果新闻网。